反正就今天呢，我要来体验一下在英国当医学生什么样的感觉。这是给 How interested to be？ 他们吃饭的地方。Thank you， 这超好用的。不很高兴认识你。很多已经天黑了吧？乔甘蓝切半，然后加盐跟调味粉。总之就是医学一天都没有想象中的辛苦，是我的学费。I've never done this much ever。今天是礼拜天，就是我们隔天礼拜一去上课的前一天。请问一下，这学期在干嘛？我要在预习明天要上课的东西，因为我要是不预习，我该完蛋。Immunodeficiency， 然后就现在是临时先报个佛教。请问一下，你现在看两分钟，现在是要去哪里？我们要去哪里啊？我要参加一些活动，生日活动，他们叫我七点到，现在时间是6:53，没错，是，所以我边看这个，然后边换个衣服要出门了。但是我刚刚有读一个小时多了，所以我现在紧紧。哦，希望明天不会死掉，不会死掉，不会一眼茫然，最好一眼茫然。One hour later， 就上课前一点吗？对，上课前。你很疯狂。我现在刚刚去我朋友的生日，然后。嗯，我就看你早上起来长怎样。你现在这样，明天到底有没有办法拍片？对啊，这样子。你确定？我现在人不在卢布，拍片也 OK 啊，只是我现在人不在卢布，哎，你睡觉就好了。The next morning， 好像是吗？对。嗨，好奇今天到底吃什么？我还是不知道这梗什么。好，你请大家知道留言，底下留言。其实没有时间了，我要出门了。好，直接不上。好，等一下，我是 Areti， 然后他是班长。反正就今天呢，我要来体验一下在英国当医学生什么样的感觉，然后就来跟他上一天他的课这样子。对，我们现在快来不及，拜拜，快来不及了。我已经拿学生证，我一早起来就这样子。但我先跟大家说，我们其实跳一堂课，他其实9点就课，然后因为就是真的太早了，我平常真的也没那么早起床，然后所以就我们已经先跳了一堂课。今天你搞完了？我没有跳，反正大部分人也不会去上啊。不要这样讲。大家进去看就知道了。我大一年级就大概300个人、你可以看一下到时候到底真的里面有几个人。我很少去这堂课，我通常在图书馆弄。趋近于学期末就越来越少人了。是啊，我觉得每个系都是这样啊。没有啊，应该这门课。这门课？怕什么？完蛋了，要觉得要迟到了。一二三，一天从迟到开始。等你走捷径，一般人不会走的路。去你没错的捷径啊。对。今天抵消了的，还是回家的上。直接体验的，大家不要以为一整天的哇很轻松很无聊啊，下雨就不上了。不得不说英国天气真的很差，就是为什么都不想出门原因。数一数二 run down 的就是 run down， 就看起来旧旧的，没什么改变。真的是没错，看起来非常的老旧。哎，它现在是感应的。好多了，对啊，以前是刷的，对啊，刷很久，超久。哦，少可怜，真的是少可怜。我想400个，到明明就400个，反正你自己朋友有没有来？没有来。好，下个要他刷一次，想要上课就要认真上课。你们是看学长吗？我是伦理科，对不对？公平伦理，公平。No。你要走，大家走。大家走了，这么快哈？他们开始上课。You guys might be new. It's like a YouTube video. This one surprise. How was the lecture? Best lecture I've ever had in the world. Lucy. Yeah. How do you find a lecture? How did I find the lecture? It was the best, isn't it? So interesting, it keeps me awake this morning. I can't imagine, like, if I came at night, I'll have passed out. Yeah, no, if I've been there at all. Look at, just look at how interesting Toby is. He's so interesting. So, such a fascinating lecture. Really, I'm not just being tired.
No shit, bro. Yeah, I'll age a 第一堂课下课，他现在要去 SVT 小组课，我没有办法进去，所以我在外面翻我的 meeting， 然后你等下出来再说课上怎么样？应该不会太好，反正就是在一个不太好，就是伦理课，所以就是大概一样是伦理课，今天都是伦理课。像今天他一整天的排，就是排差不多吗？我觉得对，一个毛驴一天这样。然后今天要伦理跟免疫学，赞哦。1 hour later， 他刚从 SGT 回来，我们现在先吃午餐，在他们的 Mac Cafe。那现在也不是午餐时间，现在是self direct learning， 就是要自己读书的时间。哦，是这样吗？对，现在12点到1点是self direct learning， 然后 lunch 是1点到2点。我其实没那么饿，应该先不要吃啊，我超饿。好，你吃，反正就是。他们吃饭的地方，跟我同样食材。对，像食堂，爽，多少钱？5磅吧，算上便宜。随便装的，对。对，随便装5磅，赚很多这个，很好吃。中文是什么？好像是什么饭，可是不是饭。你这样买多少钱？加咖啡八磅。你要想外面吃一餐就大概差不多。So how was the SGT? It was amazing. I love it.Wait, how do you actually work? Basically, like, there should be like 15 of us in a group in a room, and then we discuss over like cases, I guess. But there's only like 8 of us, 9 of us today, so like 6 of them didn't show up. And do you guys take attendance? Yeah, there's attendance code for this. So lectures has no attendance. Uh-huh. Small group teaching, there is. I think it was alright to be fair, because I contributed some stuff. You can ask Ryan. Ryan's simply doing like stocks. Do you mind me, Phil? It's fine. It's very good, best thing I did all week. Are you guys all doing the same stuff in the SGT? Yeah, it's all even though you're in different groups. Yeah, different tutors basically. But it's the same same content. Same stuff. Very nice stuff. How do you find it? Really fun. That's it. Mm-hmm. How was the SGT? Interesting, but really, you're the only one that find it interesting. Yeah, it wasn't, it was fun in the sense that you know, we're not doing anything sciencey, so I'm just kind of dead because I'm tired and it's a Monday. But I thought it was quite interesting. But at least yours end early, right? Yeah. Whoa, it wasn't me before.其实那不是我午餐时间，十二点到一点是我的自习时间嘛，就是他给我们东西一样自习。我觉得这是什么？也是一样是伦理的。就是伦理，今天到底是今天都是伦理的，今天伦理4个小时，对，下午也是伦理。没有，然后免疫学2个小时，嗯，对，所以伦理这个结束就结束了。就是讲，就只是 document， 然后就看他文字。看文字，然后他叫你先看一些文章啊之类的，然后就回答问题了。四页，应该不会看。我想我应该不会看。等答案出来吧。1 hour later， 我现在读的怎么样？哦，还行。你在读 vaccination？ 对。是今天下午吗？应该是吧，不确定，因为他上面排的课也不知道排对不对，但应该是星期下午。可是不是的话也没关系。就是学长笔记。对，其实下面真的超屌，你看。他把所有 slides 全部写下来。对，其实把它打成文字档。文字档。那你通常怎么用那个？怎么用啊？它有类似 flash card。Anki 是超好用的，然后就是也是免费的。假如说像我们今天想要，那有什么 I？ 大概就是免疫系统，我记得好。就是他刚在做的那些 flash call 就可以直接 study。哇，反正就好的，我就自己想答案，然后不知道的话就按这个。嗯，然后就答案。啊，就是自己打答案，然后你觉得难的话，你就可以再。是不是电子 flash call？ 你有用的。就先这样，拜拜。下午的比较多，可能都睡饱了。对，应该是。啊，这是什么 ？Immunodeficiency， yeah。I didn't come 9 a.m. I came at 10. Yeah. Can you wait? You can. That's my dumbass friend Andrew. 他讲中文吗？我的也是英文狼。听声讲住吗？听声。怎么样？我们什么时候多这个新角色？敬请期待。敬请期待，医学生的一天，我以后就会有他。Andrew Gan。He's a dumbass Singaporean. Yeah, the richest.If you need sponsorship, you can find him.
Nicolas 这堂是 Anatomy 吗？ Anatomy 的。所以今天黑了吧？今天黑了。天哪！ It's only 5 PM, but like, what do you mean? I've never done this much ever. Stayed for more than 1 hour. No, wait. That's bullshit. Like, men skip 2 hours today in the morning. He says it's been the longest one he has. Whole new low, bro. Whole new low. 天已黑。其实我也不知道大家做什么，反正我要煮饭。虽然我是不知道是什么料理啊，那是鸡蛋，有大的料理。鸡蛋放进 teriyaki 里面是什么意思？就是一个冻罐的概念，伪亲子冻的概念，伪亲子好，差不多。好，我们现在实在太累太急，所以就真随便先煮了。没有，最近很棒，最近真的很棒。我们煮的其他东西更好吃你不知道观众觉得我根本不会煮饭吧？来点火吧！这要应该说今天都全部是我自己一个人煮，所以不代表 Areti 不能煮，是我自己想这样的。Yeah, 我肚子超饿，微火锅。对，一定要微炖它。就是一些肉、水饺跟鱼豆腐，我的最爱。哦，对，我的最爱是秋鸭甘蓝先生。我们看最近大头鱼一点，原本一般的米1.28磅，我买2磅的米，因为它是圆米。不是我们，是他。我喜欢吃圆米，没办法。我是不挑剔啊。要1.4，然后跟2磅比，虽然差一点点，可是吃起来还是感觉差超多。他对米有奇怪的要求？不是，没有，真的，圆米比长米好吃多，而且它比较黏。对啊，这是正常的米啊。这正常米，叫他们自己来吃英国的那种长米，难吃到爆炸。你说叫观众自己来吃？对，再来吃，不好吃。可他跟我讲，再跟我讲说，我花这钱值不值得？你去问张志毅，张志毅花更多钱。对啊，张志毅原本就买日本米。从第一年来，张志毅就买日本米。它是一个很奇怪的 combination， 因为你如果要做亲子冻，通常肉是会切块状，不是条状。对，因为那是我懒惰切就。所以其实是因为你懒惰。其实懒惰。这酱是对的啦，我们都有吃过，这是正确的亲子冻酱，只是它现在这个肉切条状非常奇怪，看起来很怪。然后推荐大家，这个真的方便又好吃。秋鸭甘蓝切半，然后加盐跟调味粉，然后拿去气炸200度，大概9分钟就可以吃。我觉得有菜味啊，糊糊的。不过我觉得就咸咸很好吃啊，但不得不说这些菜在20分钟内出来就算蛮快的，算快。
要进行我们今天的最后一个行程，就健身就结束了。下集见，拜拜。刚回来了，我们现在非常的靠鼻子痛，好惨，有够冷。反正就是这个行程结束了，运动结束了。对，我们刚刚去运动，他参加了一整天，我问他感想为何？感想是，其实他们平常也没有真的这么去这么多。没有，我爸妈我参加，我有去上课。大部分人都没有啊，都很废啊。没有很废，就是说因为老师不太讲出来。刚开始大家都会去上课啦，可是后面大家就不一定。因为你就要选择懂得去利用自己的时间。有时候自己读都比较 effective， 对，没有不行。人家排课排很烂，就是反正就是有时候四个小时连在一起，真的你没办法坐在一个同一个讲堂四个小时在一起啊，真的累。其实没有想象中漫长，我觉得还好。我平常其实我的科系算比较闲一点，还好。然后反正就是这样子，因为该说什么、啊？我不知道还有什么。今天总结到底是什么？总结就是医学一天都没有想到这么多新话。哈哈哈！对。你知道吗？所有我们录的朋友都说今天非常 inaccurate， 就是因为平常大家根本就没上那么多堂课。就是我们大部分时间都会去图书馆、啊，大家都自己读。就是因为我们学校都会留，你像上完 lecture 之后，老师都会留 slides 跟那个录音，所以大部分人都是直接自己读比较快，所以就不一定会去 lecture 这样。没错，我们今天看到大部分时间大家都在图书馆，其实可以看出来，我很多同学都在图书馆。在要不要去讲堂上课，见仁见智啦、啊。不过上讲堂的课的话，是不用所谓的 attendance code， 是不需要出席率。他不算出席率，他们只有小课，对，小组课上出席率，这是没有差，对，所以很多人不来，对，所以你要想一学期大概300个人，今天看第一堂课大概50个吧，对，所以我不知道有没有到50哦，对，才30个，比较可惜是 HT 跟看大题还有诊所那些排不到，所以就还有这些行程，是这些行程的。对，如果你之后去诊所有机会拍再说。我诊所是没办法拍，可能只能拍短片，只能拍你自己，不能拍病人。如果想要看什么其他科系的，像说运动科学系，我可以拍我自己。音乐系，如果大家想看 Dennis 的话，然后或者是其他有的没有系，商科系我们有认识的，就是如果大家有好奇英国哪些科系商科系大概是什么样子的话，或许我可以拍到一下，或许。不录一下结尾，那边真的太混乱了。我们当天在拍这支片的时候，我们在 IG 上也有开一个问答，就是回答一些跟在这边读医学系相关问题，像说西上亚洲人比例大概是多少这样。那如果大家对于怎么申请英国医学院，或是怎么申请英国大学 in general 有兴趣的话，可以在底下留言，然后我们会再拍一支片，然后跟大家分享这样。然后如果大家对于申请英国医学院有兴趣的话，也需要咨询可以找他，因为好像很少说英国医学院要怎么申请之类的这些咨询，所以如果需要可以找他咨询。应该说英国医学院的话比较麻烦一点。那请问收费部分是？我们看情况，溢价。啊，溢价。好，再说。再说。反正就如果真的有人需要的话，就在 IG 上咨询我们，然后我们再看怎么运作这样子。大家想要什么？是为你自己啊，以个人需求到时候再说。应该说我们会先拍一支片，大概讲申请过程。如果大家可以自己弄，那当然也很好。对，所以就如果说有需要 extra help 的，再找他。因为我是用我的时间来换取金钱，我把这些时间给你们了，我是不依靠。就完蛋了。没错，所以等于是你们在赞助我的学费。这样想就好了。好，就这样。Back to the video。如果大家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就是按赞、订阅、分享。Yeah, 然后开启小铃铛，健身才有办法赞助赞助，所以哦，拜拜，耶、yeah, ，结束了。是的，很棒，难怪你们在唱。不知道巴黎有嘟嘟车哎、欸。你不要那么兴奋好不好？我天哪，本尊哎、欸，真的很棒，赞助咖，来，主题啊。我问他什么是问手。我现在发现原来拍片好累啊、哦！你到底会不会拿、啊？你不能这样子。好，这样可以吗？不行，你已经快掉出去了。我运动完，现在手超酸，超不好。像姐今天课真的是很……哦，等一下我真的手超酸。好。